所以一号礼物就是准备好了 ，ready 喽！来，走，传下去，一人抄一个，好，来，站起来，跟大家说你的礼物有多 Christmas 有多美好。觉得你应该用。巴不得要有这个东西，全台湾人，然后漏风，然后还有荣耀，荣耀感。我就问一句，你送过来的原因是什么？起来，如果真的不好的话，韩吉认真会讨厌你。没有好的，我们就再拿。不要！不要！我不要！下礼物！我们礼物就是我一个月前才报到，然后那个月生日的。我是明艳的，他是一个认真的人，我觉得应该是。你有确信吗？唱完烟台，是吧？阿庆，我很相信你，你是第一个老师哎。你刚刚帮我唱高峰。是我的衣服。他一生当中也都会用到，而且每天都会用到。快！啊，有人要交换吗？我的，没有人要。如果没有人要跟我交换，那这游戏就到这边结束，大家。可以啊，拿吧，等一下。真的耶，你们难度真的是很高。还有啊，这个还不行。Oh my god！ 好，这是我的啦。你就不换呢？你会不玩游戏也？等一下，我好想要一个人的帮助，好快，其实很好笑，甩一个啦，甩一个啦。2019 Mania 光圣诞交换礼物大包奖。